今天我们拆个快递，就是我现在手里拿的这个，一个是吃的，这个芒果干，这个应该是他们卖20多，然后领了个店铺2块钱优惠券，还有一个拼多多无门槛优惠券5块钱，减了有8块钱吧，然后支付了有13块多，然后再加上那个好评返现2元，基本上这500克的芒果干大概是10块钱左右，10块多一点，然后就到手了。这个味道还不错，我刚才尝了一下。然后这个是我买的 SD 卡 128G 的雷克萨的那个 1667X， 送了一个卡盒，这个是310。然后废话不多说，拆开看看。这个放一边，这个没了。这个应该是送的那个铝合金的那个卡盒吧。我去，可以放2个 SD 卡，4个 TF 卡，挺轻的。铝，这个放一边。然后这个是本体，雷克萨128G 1667的，然后读取速度是250兆，然后的话支持 4K。 说我为什么要买这个，因为原来去年的时候就已经有，就想买了，但是奈何这个东西太贵了，不舍得下血本。然后今年上半年一直没有工作，然后昨天是前天嘛，6月20号发工资了，然后狠心咬咬牙买了一个这个在京东和那个淘宝上卖大概是339吧，领完券什么之类的大概是320多吧，然后拼多多上比较便宜点，310，领完优惠券，领完了一个9块钱的优惠券，减了9块钱。这个他们店铺标的价格是319，然后领了一个9块钱的优惠券，310到手，比着京东和拼多多要便宜好多，不知道是不是，应该是不会买到假的吧？再来看一下。是这样子的，128G 的支持 4K 高速，这个能支持 4K， 这个大概是写入速度是120兆每秒，读取速度的话是250兆，这个刚才写了。看得清吗？大概是这样子，这个128G 的高速 4K 的，支持 4K 的雷克萨。好了，那这个就是今天的分享，谢谢大家的耐心收看。拜拜。这个是装上卡套的样子，不是装上 SD 卡的样子，铝合金的，大概是这个样子。细节越来越清晰，我去，不行了。
拍的好清晰啊。再拍一下这个外包装吧，可以仔细看一下雷克萨的这个外包装，后面这些，然后这是下面的一些二维码，二维码，这个应该是防伪，正面的雷克萨，这是 Pro 什么128G，读取速度250兆 V60，这是侧面的，看一下侧面，这个侧面也是一样的。好了。